一只捡到的大熊猫竟然把整个村子吃穷了。1993年的时候，小杨在后山发现了一只耳朵缺了半块的熊猫幼崽，他连忙把大熊猫抱起来，带回了家中。回到家后，小杨买了面粉、鸡蛋还有牛奶，然后开始为小家伙准备食物。很快，盆盆奶就制作完成了。第一次闻到奶香的小家伙赶紧跑过来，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。喝完盆盆奶后，小杨还给他擦了擦脸上的奶渍，接着开始带着小家伙到后山跑步锻炼身体。同时，大熊猫来村里的消息也传开了，小朋友特意带着食物来喂它，村民们也好奇地上前撸猫。就这样，小家伙在村里生活了下来。小杨还给他取了个名字叫高高，希望他长得高高的。为了让高高在冬天能吃上新鲜的竹子，小杨每天都会跑到山顶去砍竹子，即使手都被冻得通红，他还是每天都坚持着。就这样过了1年，在小杨的照顾下，高高越来越健康，还变得越来越能吃。每天的伙食已经增长到需要80斤竹子、8个鸡蛋，外加2大盆牛奶。高高刚来的时候，小杨还能承担起他的食物，可随着高高的饭量增加，花费越来越大，才过了1年就花光了小杨的积蓄。无奈之下，小杨只能到村委会寻求帮助。善良的村民们不仅送来了食物，还安排村民每天轮流上山为高高砍竹子。就这样又过了1年，高高把村子里的鸡蛋都吃完了，后山和附近的竹子也吃得干干净净。看着越来越大的高高，小杨担心无法继续承担他的伙食，就决定送他回归大自然。小杨来到村委会，提出了自己的想法。虽然大家都想把高高继续留下来，但现实让村民们还是同意了这个意见。你是今天吃完了就吃不到了，自己走了。自欺欺人了。临行前，村民们纷纷跑来和高高合影留念，还特意为高高准备了蛋糕。要知道，95年的时候大家的条件都不好，村民们真的是把自己认为最好的东西送给了高高。之后，大家把高高放进了笼子里，然后一起抬到车上。高高似乎意识到了什么，紧紧地抓住笼子，不舍得看着生活了2年的村子。大家把他抬到目的地后，用食物诱导他去森林里。可高高走着走着就不乐意了，他不想失去饭来张口的生活，耍起了无奈。可大家一直劝说他，高高没办法，只能起身走向了森林。不久后，高高却再次出现在了村里，大家才知道之前在车上，高高一直在努力地记录线。之后，高高开始了他的传奇熊生。